好饿呀！牙齿宝宝，你饿了？我给你吃辣条。啊！谢谢你，快点吃。啊啊啊！啊啊啊！牙齿宝宝，给你拿的棒棒糖，你吃。哇，棒棒糖，我最喜欢吃棒棒糖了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牙齿宝宝，你确定只要小番茄和牙膏吗？是啊，主人，我最喜欢吃小番茄和牙膏了。那好吧，给你。好，谢谢呀。嗯，好甜呀。啊，他可真小气，给牙齿宝宝吃小番茄和牙膏。你是不是虐待牙齿宝宝啊？我要向牙齿国王告状。我让牙齿国王收回你的牙齿宝宝。哎呀，我没有虐待我的牙齿宝宝，他跟我说他最喜欢吃番茄还有牙膏了。跟他说了还不听。三天以后你的牙齿宝宝肯定会饿坏的。对。牙齿宝宝，我又给你送辣条了。啊，又是辣条啊，我最喜欢吃辣条了。嗯，那你要多吃一点。哎呀，我会的。嗯，多吃点，这样你就会变得又白又亮，然后你就会成为牙齿国王里面的最漂亮的一个牙齿。嗯，谢谢你，牙齿主人，我会的。嗯，那这样我就会成为牙齿国王里面最漂亮的小孩。牙齿宝宝，我今天给你拿了好多糖果呢。哇，谢谢，那我就开吃喽。你快点吃，我妈妈不让我给你吃的，我偷偷拿过来的。好的，这些都是我最爱吃的，我一定吃完。牙齿宝宝，你确定你只吃番茄和牙膏吗？是啊，主人，我最喜欢吃这些了。吃了这些食物啊，能叫我变得闪亮。那好吧，我把我所有的番茄和牙膏都给你。好，谢谢。你赶紧吃吧。好。你等着，我等一下给你找各种口味的牙膏，还有不同的小番茄都给你拿过来。好，主人，我一定帮你拿到冠军的。我还会多喝水。好，你等着我啊。这小番茄真好吃。今天是最美牙齿竞选，究竟谁能担任下一届的牙齿国王呢？我的牙齿宝宝啊，肯定是最帅的。我的牙齿宝宝肯定是最健康的。我的牙齿宝宝是最白最干净的。是吗？那你们的牙齿宝宝在哪呢？我先来，牙齿宝宝上来吧。嗨，牙齿国王。哎呀，你这个牙齿怎么这么黑呀、脏兮兮的，不合格。嘿嘿嘿，听到了吧，你的不合格，还是看我的牙齿宝宝吧。嘿嘿。哎呀，你这个牙齿怎么这么多蛀虫啊，一看啊就不健康，看来这届的牙齿国王竞选要失败了。哎，等等，你怎么不问我的牙齿宝宝呀？你的就更不用看了，听说啊你经常虐待他，只给他吃小番茄和牙膏，能好到哪去啊？哎呀，牙齿国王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牙齿宝宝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当当当当！哇，他这个牙齿年龄这么大了，还这么洁白，嗯，保养的特别好。啊，他的牙齿也太健康了吧？那你怎么把我搞成这样？那也不怪我呀。哎，你的主人不是经常给你吃牙膏和小番茄吗？你怎么这么健康和洁白啊？那是因为小番茄里面含的维生素高，再加上牙膏，能使牙齿洁白健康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我把这个王位传给他，你们有没有意见呢？当然有意见啊！要是把王位传给他，我的牙齿宝宝以后只能吃牙膏和小番茄了。是啊，这里都没有味的。对，我的牙齿宝宝都不能吃他最喜欢的糖了。就是，我反对，我嘴里也没味儿了。啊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这个王位要不要传给小花的牙齿宝宝呢？